陶行知先生是很有名的教育家，有一天他在学校里边看到两个小孩打架，一个大小孩打一个小小孩，然后他就把那制止了，说就跟大孩的，你去我的办公室等我，到办公室等我，然后在这边调查一下。那个大小孩很害怕，在办公室等校长回来。陶先生一进门，看到那个孩子战战兢兢地站在那儿，过来拿出一颗糖，说来，奖励你一颗糖。这孩子说，为什么？说你看，我让你来办公室等我，你就来等我，跑得比我还快，说明你心中有我这个校长，对吗？懂得尊敬师长，这事儿值得表扬。拿着。那孩子说：“谢谢啊，谢谢。”来，再来一颗糖，再来一颗。为啥？说我刚才问了一下，你为什么打那个小家伙呢？因为他欺负女同学，对吧？所以呢，你路见不平，拔刀相助，你揍了他。这个呢叫见义勇为，见义不为非勇也。所以这个值得表扬。来，拿着。这孩子说：“难道今天打对了，对吧？”然后这个校长接着问说：“那我问你哈，除了揍他之外，有没有更好的方法？”他说我可以不揍他，我把他们拉开就好了，我太急了，我欺负同学了，校长我不对，我以后不打了。哦，很好，来，再来一颗糖，拿着。为什么叫人非圣贤孰能无过，对吧？知错能改，善莫大焉，所以这事儿改了就好了。行了，你这事儿谈清楚了，你也回去上课吧。各位你想想看，如果你是一个孩子啊，你小时候能够被你的校长用这样的方法谈过一次话，你这辈子会忘了这件事儿。陶行知这样的人，在这么困难的情况之下，这个孩子都已经揍人了，这么一个困难的情况之下，他还在干嘛呢？你发现吗？他依然在努力地寻找这个孩子身上的优点。各位你要知道，挑毛病是这个世界上最容易做的事儿，因为挑毛病是我们的本性，我们的本性当中就喜欢挑毛病，因为挑毛病给我们带来安全感和优越感。我们讲过这本书叫你的生存本能正在杀死你，对吧？所以我们太容易挑毛病，我们的本性当中就容易挑毛病，因为我们的原始人基因就带给我们说你得足够的小心谨慎你才能活下来，这是我们的本性。领导力是一件违反这个原始本性的事情，因为你要鼓励他人，你不是只要让自己安全就行，你要鼓励他人，让别人能够有动力，所以你要发现他的优点并且表扬他，这才是塑造他人行为最好的机会。陶行知先生是